确诊创下新高。为了控制疫情，有许多国家也纷纷施打第四剂。因为最新的研究显示，染疫康复又完整接种疫苗的人拥有最强的保护力，再感染的风险减少了66%。Omicron 亚变种 BA.2 传播快速，强调与病毒共存政策的英国二月取消了防疫限制以来，疫情持续升温。光是3月20到26号这一周，就高达490万人染疫。英格兰每13人就有一个人确诊，创下自2020年疫情大流行以来的最高纪录。英格兰四月份开始也不再提供免费的检测服务，当局声称是时候将新冠当成流感一般处理。BA.2 短时间内超过了原型 Omicron， 成为了全美的主导变种病毒株。纽约上个礼拜确诊者当中，有高达78%都是感染了 BA.2。原本纽约市将在4月4号取消5岁以下在校戴口罩的命令，掩盖疫情没有降温的趋势，只好决定继续执行这一项口罩令，并且鼓励民众在室内戴口罩。Up in public indoor settings, saying we want to be prepared and not panic.纽约市也开始为50岁以上的居民施打第四剂，因为根据最新研究，染疫康复而且完整接种过疫苗的人，在对抗病毒上拥有最强的保护力。染疫康复又打了2剂疫苗，有混合免疫力者，在感染的风险降了66%。对于曾经染疫的人来说 ，BNT 跟 AZ 疫苗可以提供高达90%的保护力，让人免于住院或是死亡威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